说什么惹你生气了，那句话能哄你回家，怕下雨的是你头发。要怎么才是温柔啊，我睡不醒的小尾巴，捂着嘴舌在头上吗？张牙舞爪的你啊，一条黏人小尾巴，睡不着的小牵挂。晚霞爬过树枝啊，盛夏穿过绿篱笆，我想搭你肩膀吗？这眼里都是牵挂，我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没办法，是春雨碎的落下，那就这样吧，丢盔弃甲，听他对他说说撒撒。